光阴里有多少故事，人世间就有多少个值得活着的理由。欢迎收听汪曾祺精品散文集《万物可期，人间值得》，演播紫云金翅雕，由喜马拉雅荣誉出品，欢迎您的订阅收听。人间草木，山丹丹。我在大青山挖到一颗山丹丹，这颗山丹丹的花儿真多。招待我们的老堡垒户看了看说，这颗山丹丹有13年了。13年咋知道？山丹丹长一年多开一朵花，你看13朵。山丹丹记得自己的岁数。我本想把这颗山丹丹带回呼和浩特，想了想，找了把铁锹，在老堡垒户的开满蓝色党参花的土台上刨了个坑，把这颗山丹丹种上了，问老堡垒户能活？能活，这东西提实。大青山到处是山丹丹，开七朵花八朵花的多的是。山丹丹花开花又落，一年又一年。这支流行歌曲的作者未必知道，山丹丹过一年多开一朵花，唱歌的歌星就更不会知道了。枸杞，枸杞到处都有。枸杞头是春天的野菜，采摘枸杞的嫩头略超过，切碎与香干丁同拌，叫酱油醋香油，或入油锅爆炒，皆极清香。夏末秋初，开淡紫色小花，谁也不注意，随即结出小小的红色的卵形浆果，即枸杞子，我的家乡叫做枸奶子。我在玉渊潭散步，在一个山包下的草丛里，看见一对老夫妻弯着腰在找什么。他们一边走一边搜索，走几步停一停，弯腰。您二位找什么呀？枸杞子有吗？老同志把手里一个罐头玻璃瓶举起来给我看，已经有半瓶了。不少啊。哈哈，不少。他解嘲似的哈哈笑了几声。那您慢慢捡着。哎，慢慢捡着。看样子这对老夫妻是离休干部，穿得很整齐干净，气色很好。他们捡枸杞子干什么？是配药泡酒？看来都不完全是。真要是需要，可以托熟人从宁夏捎一点或寄一点来。听口音，老同志是西北人，那边肯定会有熟人。他们捡枸杞子其实只是玩儿，一边走着一边捡枸杞子，这比单纯的散步要有意思。这是两个童心未泯的老人，两个老孩子。人老了是得学会这样的生活，看来这二位中年时也是很会生活，会从生活中寻找乐趣的。他们为人一定很好很厚道，他们还一定不贪权势，甘于淡泊。夫妻间一定不会为柴米油盐、儿女婚嫁而吵嘴。从钓鱼台到甘家口商场的路上，路西有一家门头上种了很大的一丛枸杞，秋天结了很多枸杞子，通红通红的，梨花似的、喷泉似的垂挂下来，一个珊瑚穿成的华盖，好看极了。这丛枸杞可以拿到花卉上去展览，
这家怎么会想起在门头上种一丛枸杞呢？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见。光阴里有多少故事，人世间就有多少个值得活着的理由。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汪曾祺精选散文集《万物可期，人间值得》，演播紫云金翅雕，欢迎您的订阅收听。槐花。玉渊潭洋槐花盛开，像下了一场大雪，白得耀眼。来了放风的人，风箱都放好了，他的家也安顿了。一个刷了涂料的很厚的黑色的帆布棚子，里面打了两道土砚，上面架起几块木板是床。床上一卷铺盖，地上摆着油瓶、酱油瓶、醋瓶，一个白铁桶里已经有多半桶蜜。外面一个蜂窝煤炉子上坐着锅，一个女人在案板上切青蒜，锅开了，她往锅里下了一把干切面，不大会儿面熟了，她把面捞在碗里，加了佐料，撒上青蒜，在一个碗里舀了半勺豆瓣，一人一碗，她吃的是加了豆瓣的。蜜蜂忙着采蜜，进进出出飞满一天。我跟养蜂人买过两次蜜，绕玉渊潭散步回来，经过他的棚子，大都要在他门前的树墩上坐一坐，抽一支烟，看他收蜜刮蜡，跟他聊两句，彼此都熟了。这是一个50岁上下的中年人，高高瘦瘦的，身子像是不太好，他做事总是那么从容不迫，慢条斯理的，样子不像个农民，倒有点像一个农村小学校长，听口音是石家庄一带的。他到过很多省，哪里有鲜花就到哪里去，菜花开的地方，玫瑰花开的地方，苹果花开的地方，枣花开的地方，每年都到南方去过冬，广西、贵州，到了春暖再往北返。我问他是不是枣花蜜最好，他说是荆条花的蜜最好。这很出乎我的意外，荆条是个不起眼的东西，而且我从来没有见过荆条开花，想不到荆条花蜜却是最好的蜜。我想他每年收入应当不错，他说比一般农民要好一些，但也是落不下多少，风具、路费，而且每年要赔几十斤白糖，蜜蜂冬天不采蜜，得喂他糖。女人显然是他的老婆，不过他们岁数相差太大了，他50了，女人也就30出头，而且他是四川人，说四川话。我问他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，他说他是新繁县人，那年他到新繁放风认识了，他说北方的大米好吃就跟来了。有那么简单？也许他看中了他的脾气好，喜欢这样安静平和的性格，也许他觉得这种放风生活，东南西北到处跑，好耍。这是一种农村式的浪漫主义。四川女孩子做事往往很洒脱，想咋个就咋个，不像北方女孩子有那么多考虑。他们结婚已经几年了，丈夫对她好，她对丈夫也很体贴。他觉得他的选择没有错，很满意，不后悔。我问养蜂人，他回去过没有？他说，回去过一次，一个人。他让他带了2000块钱，
他买了好些礼物送人，风风光光地回了一趟心烦。一天，我没有看见女人，问杨峰人，她到哪里去了？杨峰人说，到我那大儿子家去了，去接我那大儿子的孩子。他有个大儿子，在北京工作，在汽车修配厂当工人。他抱回来一个4岁多的男孩，带着他在棚子里住了几天。他带他到甘家口商场买衣服、买鞋、买饼干、买冰糖葫芦。男孩在床上玩鸡捉米，他靠着被窝用钩针给他钩一顶大红的毛线帽子。他很爱这个孩子，这种爱是完全非功利的，既不是讨丈夫的欢心，也不是为了和丈夫的儿子一家搞好关系。这是一颗很善良很美的心，孩子叫他奶奶，奶奶笑了。过了几天，他把孩子又送了回去。过了2天，我去玉渊潭散步，养蜂人的棚子拆了，蜂箱集中在一起。等我散步回来，养蜂人的大儿子开了一辆卡车，把棚柱、木板、煤炉、锅碗和蜂箱装好，养蜂人两口子坐上车，卡车开走了。玉渊潭的槐花落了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见。光阴里有多少故事，人世间就有多少个值得活着的理由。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汪曾祺精选散文集《万物可期，人间值得》，演播紫云金翅雕，欢迎您的订阅收听。葡萄月令。1月，下大雪，雪静静地下着，果园一片白，听不到一点声音。葡萄睡在铺着白雪的窖里。2月里刮春风，立春后要刮48天百条风，风摆动树的枝条，树醒了，忙忙地把枝叶送到全身。树枝软了，树绿了，雪化了，土地是黑的，黑色的土地里长出了阴沉蒿，碧绿。葡萄出窖，把葡萄窖一锹一锹挖开，挖下的土堆在四面，葡萄藤露了出来，乌黑的，有的梢头已经绽开了芽苞，露出指甲大的苍白的小叶，它已经等不及了。把葡萄藤拉出来，放在松松的湿土上，不大一会儿，小叶就变了颜色，叶边发红，又不大一会儿，绿了。3月，葡萄上架，先得备料，把立柱、横梁、小棍儿、槐木的、柳木的、杨木的、桦木的，按照树棵大小分别堆放在旁边。立柱有汤碗口粗的、饭碗口粗的、茶杯口粗的，一颗大葡萄得用8根、10根乃至12根立柱，中等的6根、4根。先刨坑、竖柱，然后搭横梁，用粗铁丝吊紧，然后搭小棍儿，用细铁丝缚住，然后请葡萄上架。把在土里趴了一冬的老藤扛起来，得费一点劲儿，大的得4-5个人一起来，起，起，哎，他起来了。
把它放在葡萄架上，把枝条向三面伸开，像五个手指一样的伸开，扇面似的伸开，然后用麻巾在小棍上固定住。葡萄藤舒舒展展，凉凉快快地在上面待着。上了架就施肥，在葡萄根的后面，距主干一尺挖一道半月形的沟，把大粪倒在里面。葡萄上大粪不用稀释，就这样把原枝大粪倒下去。大颗的得三四桶，小葡萄一桶也就够了。四月，浇水。挖窖挖出的土堆在四面，筑成垄就成一个池子，池里放满了水，葡萄园里水气泱泱，沁人心肺。葡萄喝起水来是惊人的，它真的是在喝呀。葡萄藤的组织跟别的果树不一样，它里面是一根一根细小的导管，这一点中国古人早就发现了。途经云，根苗中空相通，仆人将获之，欲得厚利，木盖其根，而陈昭水浸子中矣，故俗呼其苗为木通。木盖其根而陈昭水浸子中矣是不对的，葡萄成熟了就不能再浇水了，再浇果粒就会胀破，中空相通却是很准确的，浇了水不大一会儿它就从根直吸到梢，简直是小孩吸奶似的拼命往上喝。浇过了水，你再回来看看吧，梢头切断过的破口就哒哒地往下滴水了。是一种什么力量使葡萄拼命地往上吸水呢？施了肥，浇了水，葡萄就使劲抽条长叶子，真快，原来是几根枯藤，几天功夫就变成青枝绿叶的一大片。五月，浇水、喷药、打梢、掐须。葡萄一年不知道要喝多少水，别的果树都不这样，别的果树都是刨一个树碗，往里浇几担水就得了，没有像他这样的漫灌，整池子的喝。喷波尔多叶，从抽叶长条一直到坐果成熟，不知道要喷多少次。喷了波尔多叶，太阳一晒，葡萄叶子就都变成蓝的了。葡萄抽条丝毫不知节制，它简直是瞎长，几天功夫就抽出好长一截的新条，这样长法还行啊，还结果不结果啊？因此过几天就得给它打一次条。葡萄打条也用不着什么技巧，是个人就能干，拿起树剪噼噼啪啪把新抽出来的一截都给它绞掉就得了，一绞一地的长着新叶的条。葡萄的卷须在它还是野生的时候是有用的，好攀附在别的什么树木上，现在已经有人给它好好的固定在架子上了，就一点用也没有了。卷须这东西最耗养分，凡是作物都是优先把养分输送到顶端，因此长出来就给它掐了，长出来就给它掐了。五月中下旬，果树开花了，果园美极了，梨树开花了，苹果树开花了，葡萄也开花了。都说梨花像雪，其实苹果花才像雪，雪是厚重的，是不透明的，梨花像什么呢？梨花的瓣子是月亮做的。有人说葡萄不开花，哪能呢？只是葡萄花很小，颜色淡黄微绿，不钻进葡萄架是看不出的，
而且它开花期很短，很快就结出了绿豆大的葡萄粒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见。光阴里有多少故事，人世间就有多少个值得活着的理由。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汪曾祺精选散文集《万物可期，人间值得》，演播紫云金翅雕，欢迎您的订阅收听。六月，浇水、喷药、打条、掐须，葡萄粒长了一点了，一颗一颗，像绿玻璃料做的钮子，硬的。葡萄不招虫，葡萄会生病，所以要经常喷波尔多液。但是它不像桃，桃有桃实心虫，梨，梨有梨实心虫，葡萄不用输虫果。果园每年输虫果是要费很多工的，虫果没有用，黑黑的一个半干的球，可是它耗养分呀，所以要把它输掉。七月，葡萄膨大了，掐须、打条、喷药，大大的浇一次水，追一次肥，追硫胺，在原来施粪肥的沟里撒上硫胺，然后就把沟填平了，把硫胺封在里面。汉朝是不会追这次肥的，汉朝没有硫胺。八月，葡萄着色。你别以为我这里是把画家的术语借用来了，不是的，这是果农语言，他们就叫着色。下过大雨，你来看看葡萄园吧，那叫好看，白的像白玛瑙，红的像红宝石，紫的像紫水晶，黑的像黑玉，一串一串，饱满，瓷棒，挺过，璀璨琳琅。你就把《说文解字》里的带玉字偏旁的字都搬来吧，那也是不够用啊。可是你得快来，明天，对不起，你全看不到了，我们要喷波尔多液了。喷波尔多液，它们的晶莹鲜艳全都没有了，它们蒙上一层蓝兮兮白乎乎的东西，成了磨砂玻璃。我们不得不这样干，葡萄是吃的，不是看的，我们得保护它。过不了两天就下葡萄了，一串一串剪下来，把病果、别果去掉，妥妥的放在果筐里，果筐满了盖上盖，要一个棒小伙子跳上去蹦两下，用麻筋封的筐盖。新下的果子不怕压，它很结实，压不坏，倒怕是装不紧，光里光当的，那来回一晃悠全得烂。葡萄装上车走了，去吧，葡萄，让人们去吃吧。九月的果园像一个生过孩子的少妇，宁静、幸福、慵懒。我们还要给葡萄喷一次波尔多液。哦，下了果子就不用管了？人总不能这样无情无义吧。十月，我们有别的农活，我们要去割稻子。葡萄，你愿意怎么长就怎么长着吧。十一月，葡萄下架，把葡萄架拆下来，检查一下，还能再用的搁在一边，糟朽了的只好烧火，立柱、横梁、小棍分别堆垛起来。剪葡萄条干脆得很，除了老条一概剪光，葡萄又成了一个大秃子。剪下的葡萄条，条有三个牙眼的，剪成二尺多长的一节，
捆起来放在屋里，准备鸣春插条。其余的连枝带叶都用竹扫帚扫成一堆装走了，葡萄园光秃秃。11月下旬、12月上旬，葡萄入窖。这是个重活，把老根放倒，挖土把它埋起来，要埋得很厚实，外面要用铁锹拍平，这个活不能马虎，都要经过验收才给计工。葡萄窖，一个一个长方形的土墩墩，一行一行整整齐齐地排列着，风一吹，土色发了白。这真是一年的冬景了，热热闹闹的果园现在什么颜色都没有了，眼界空阔，一览无余，只剩下发白的黄土。下雪了，我们踏着玻璃碴似的雪检查葡萄窖，扛着铁锹。一到冬天要检查几次，不是怕别的，怕老鼠打了洞。葡萄窖里很暖和，老鼠爱往这里面钻，它倒是暖和了，咱们的葡萄可就受了冷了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见。光阴里有多少故事，人世间就有多少个值得活着的理由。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汪曾祺精选散文集《万物可期，人间值得》，演播紫云金翅雕，欢迎您的订阅收听。果园杂技。图白。一个孩子问我，干嘛把树涂白了？我从前也非常反对把树涂白了，以为很难看。后来我到果园干了2年活，知道这是为了保护树木过冬。把牛油、石灰在一个大铁锅里熬得稠稠的，这就是涂白剂。我们拿棕刷刷了一桶一桶的涂白剂，给果树涂白，要涂得很细，特别是树皮有损伤的地方，坑坑洼洼的地方要涂到，而且要涂得厚厚的，免得来年存留雨水窝藏虫蚁。涂白都是在冬日的晴天，男的女的穿了各种颜色的棉衣，在脱进了树叶的果林里劳动着，大家的心情都很愉快，很高兴。涂白是果园一年最后的农活了，涂完白，我们就很少到果园里来了，这以后雪就落下来了，果园一冬天埋在雪里，从此我就不反对涂白了。粉蝶。我曾经做梦一样，在一片盛开的茼蒿花上看见成千上万的粉蝶，在我童年的时候。那么多的粉蝶在深绿的蒿叶和金黄的花瓣上乱纷纷地飞着，看得我想叫，想把这粉蝶放在嘴里嚼，我醉了。后来我知道，这是一场灾难。我知道粉蝶是菜青虫变的。菜青虫吃我们的圆白菜，那么多的菜青虫，而且它们的胃口那么好，食量那么大，它们贪婪的、迫不及待的、不停的吃，吃的菜地里沙沙的响。一上午的功夫，一地的圆白菜就叫他们咬得全是窟窿。我们用 DDT 喷他们，使劲儿地喷他们。DDT 的激流猛烈地射在菜青虫身上，他们滚了几滚，僵直了，
扑的一声掉在了地上，我们的心情痛快极了。我们是很残忍的，充满了杀机。但是粉蝶还是挺好看的，在散步的时候，草丛里飞着两个粉蝶，我现在还时常要停下来看它们半天。我也不反对国画家用它们来点缀画面。波尔多叶，喷了一夏天的波尔多叶，我的所有的衬衫都变成了浅蓝色的了。硫酸铜、石灰加一定比例的水，这就是波尔多叶。波尔多叶是很好看的，呈天蓝色。过去有一种浅蓝的阴丹士林布，就是那种颜色。这是一个果园的看家的农药，一年不知道要喷多少次。不喷波尔多叶，就不成其为果园。波尔多叶防病，能保证水果的丰收。果农都知道，喷波尔多叶虽然费钱，却是划得来的。这是个细致的活，把喷头绑在竹竿上，把药水压下去，喷在果树叶子上，苹果树叶子上，葡萄叶子上，要喷得很均匀，不多也不少。喷多了，药水的水珠糊成一片，挂不住，流了。喷少了，不管用。树叶的正面、反面都要喷到。这活不重，但是干完了，眼睛、脖子都是酸的。我是个喷波尔多叶的能手，大家叫我总结经验。我说，一，我干不了重活，这活我能胜任。二，我觉得这活有诗意。为什么叫个波尔多叶呢？中国的老果农说这个外国名字已经说得很顺口了。这有个故事。波尔多是法国的一个小城，出马铃薯。有一年，法国的马铃薯都得了晚疫病。晚疫病很厉害，得了病的薯地像火烧过一样。波尔多的马铃薯却安然无恙。大伙琢磨呀，这是什么道理呢？原来波尔多城外有个铜矿，有一条小河从矿里流出来，河床是石灰石的，这水蓝蓝的，是不能吃的，农民用它来浇地。莫非就是这条河使波尔多的马铃薯不得疫病？于是世界上就有了波尔多叶。中国的老农现在说这个法国名字也说得很顺口了。去年有一个朋友到法国去，我问他到过什么地方，他很得意地说，波尔多。我也到过波尔多，在中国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见。光阴里有多少故事，人世间就有多少个值得活着的理由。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汪曾祺精选散文集《万物可期，人间值得》，演播紫云金翅雕，欢迎您的订阅收听。四方食事，口味。口之于味，有同嗜焉。好吃的东西大家都爱吃，宴会上有烹大虾，大都剩不下。但是也不尽然，羊肉是很好吃的，羊大为美。中国人吃羊肉的历史大概和这个民族的历史同样久远。中国羊肉的吃法很多，不能列举。我以为最好吃的是手把羊肉，维吾尔族、哈萨克族都有手把羊肉，但似以内蒙古为最好。内蒙古很多蒙旗都说他们那里的羊肉不膻，
因为羊吃了草原上的野葱，生前已经自己把膻味解了。我以为不膻故好，膻亦无妨。我曾在达茂旗吃过羊背子及白煮全羊，整只羊放在锅里只煮45分钟。为了照顾远来的汉人客人，多煮了15分钟，他们自己吃只煮半小时。个人用刀割取自己中意的部位，蘸一点佐料吃。羊肉带生，一刀切下去会汪出一点血，但是鲜嫩无比。内蒙古人说，羊肉越熟越老，半熟的才易消化，也能多吃。我几次到内蒙古吃羊肉，吃得非常过瘾。同行有一位女同志，不但不吃，连闻都不能闻，一走进食堂，闻到羊肉气味就想吐。她只好每顿用开水泡饭吃咸菜，真是苦煞。全国不吃羊肉的人不在少数。鱼羊为鲜。有一位老同志是霍路县人，是回族，他倒是吃羊肉的，但是一生不解何所谓鲜。他的爱人是南京人，动辄说这个菜很鲜。他说，什么叫鲜？我只知道什么东西吃着香。要解释什么是鲜是困难的。我的家乡以为最能代表鲜味的是虾子，虾子冬笋、虾子豆腐羹都很鲜。虾子放得太多，就会鲜得连眉毛都掉了的。我有个小孙女，很爱吃我配料煮的龙须挂面。有一次，我放了虾子，她尝了一口，说有股什么味儿，不吃。中国不少省份的人都爱吃辣椒，云、贵、川、黔、湘、赣，延边朝鲜族也极能吃辣，人说吃辣爱上火。井冈山人说，辣子毛补，两头受苦。我认识一个演员，他一天不吃辣椒就会便秘。我认识一个干部，他每天在机关吃午饭，什么菜也不吃，只带了一小饭盒油炸辣椒来，吃辣椒下饭，顿顿如此。此人真是个吃辣椒专家，全国各地的辣椒都设法弄了来吃。据他的品评，认为土家族的最好。有一次，他带了一盒饭来让我尝尝，真是又辣又香。然而有人是不吃辣的。我曾随剧团到重庆体验生活，四川无菜不辣，有人实在受不了了。有一个演员带了几个年轻的女演员去吃汤圆，一个唱老旦的演员进门就嚷嚷，不要辣椒。卖汤圆的白了他一眼，汤圆没有放辣椒的。北方人爱吃生葱生蒜，山东人特爱吃葱，吃煎饼锅盔没有葱是不行的。有一个笑话，婆媳吵嘴，儿媳跳了井，儿子回来，婆婆说，可不得了了，你媳妇儿跳井了。儿子说，不咋，拿了一根葱在井边逛了一下，媳妇儿就上来了。山东大葱的确很好吃，葱白长至半尺是甜的。江浙人不吃生葱生蒜，做鱼肉时放葱，谓之香葱，实即北方的小葱。几根小葱挽成一个疙瘩叫做葱节儿。他们把大葱叫做胡葱，即做菜时也不大用。有一个著名的女演员不吃葱，她和大家一同去体验生活，菜都得给她单做。北方人吃炸酱面必须有几瓣蒜。在长影拍片时，有一天我起晚了，早饭已经开过，我到厨房里和几位炊事员一块吃。那天吃的是炸油饼，他们吃油饼就蒜。我说，吃油饼哪有就蒜的，
一个河南籍的炊事员说，嘿，你试试。果然另一个味儿。我前几年回家乡，连吃了几天鸡鸭鱼虾，吃腻了，我跟家里人说，给我下一碗阳春面，弄一碟葱，两头蒜来。家里人看我生吃葱蒜，大为惊骇。有些东西本来不吃，吃吃的也就习惯了。我曾经夸口说我什么都吃，为此挨了两次捉弄。一次在家乡，我原来不吃盐碎，以为有臭虫味儿。一次我家所开的中药铺请我去吃面，那天是药王生日，铺中管事弄了一大碗凉拌盐碎，说，你不是什么都吃吗？我一咬牙吃了，从此我就吃盐碎了。后来北地每次吃涮羊肉，调料里总要撒上大量盐碎。一次在昆明，苦瓜我原来也是不吃的，没有吃过。我们家乡有苦瓜，叫做赖葡萄，是放在瓷盘里看着玩，不吃的。有一位诗人请我下小酒馆，他要了三个菜，凉拌苦瓜、炒苦瓜、苦瓜汤。他说，你不是什么都吃吗？从此我就吃苦瓜了。北京人原来是不吃苦瓜的，近年也学会吃了，不过他们用凉水连拔三次，基本上不苦了，那还有什么意思？有些东西自己尽可不吃，但不要反对旁人吃，不要以为自己不吃的东西谁吃就岂有此理。比如广东人吃蛇、吃龙虱，傣族人爱吃苦肠，即牛肠里没有完全消化的粪汁，蘸肉吃。这在广东人、傣族人是没有什么奇怪的，他们爱吃，你管得着吗？不过有些东西我也以为不吃为宜，比如炒肉芽，也就是腐蚀所生之蛆。总之啊，一个人的口味要宽一点，杂一点，南甜北咸，东辣西酸，都去尝尝。对食物如此，对文化也应该这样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见。光阴里有多少故事，人世间就有多少个值得活着的理由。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汪曾祺精选散文集《万物可期，人间值得》，演播紫云金翅雕，欢迎您的订阅收听。切块，论语乡党，食不厌精，脍不厌细。中国的切块不知始于何时，孔子以食脍对举，可见当时是相当普遍的。北魏贾思勰《齐民要术》提到切块，唐人特重切块，杜甫诗累见。宋代切块之风亦盛，东京梦华录3月1日开金鱼池琼林院中记，多垂钓之事，必于池院所买牌子，方须捕鱼。游人得鱼，备其价买之，临水着筷，以见方尊，乃一时佳味也。元代关汉卿曾写过，望江楼中秋切块。明代切块也还是有的，但《金瓶梅》中未提及，很奇怪，《红楼梦》也没有提到。到了近代，很多人对切块是怎么回事都茫然了。块是什么呢？杜诗少注，块即今日之鱼生肉生，更多是指鱼生。筷字肉月加个会，繁体即是鱼字边加会，由此可知。
杜甫闻湘江七少府设快戏赠长歌，对切快有较详细的描写。快要切得极细，快不厌细。杜诗一云：无声细下飞碎雪。快是切片还是切丝呢？段成式酉阳杂祖物格云：进士段硕常识难笑廉者，善着快，胡博思旅轻可吹起。看起来是片和丝都有的。切块的鱼不能洗。杜诗云：落沾何曾白纸湿。少注：凡作块，以灰去血水，用纸以隔纸。大概是隔着一层纸，用灰吸去鱼的血水。齐民要术：切块不得洗，洗则块湿。加什么佐料呢？一般是加葱的。杜诗：有骨已剁嘴春葱。内则：快春用葱，夏用芥。葱是葱花，不会是葱段。至于下不下盐或酱油，乃至酒醋，则无从臆测。想来总得有点咸味，不会是淡吃。切块今无食物可咽。扬州楼外楼解放前有名菜醋鱼带把，所谓带把，即将活草鱼的脊背上的肉剔下，切成极薄的片，浇好酱油生吃。我以为这是很近乎切块，我在1947年春天曾吃过，极鲜美。这道菜听说现在已经没有了，不知是因为有碍卫生，还是厨师无此手艺了。日本生鱼我未曾吃过，北京西四牌楼的朝鲜冷面馆卖过鱼生肉生，北京乃切成一寸见方厚约两分的鱼片，蘸极辣的佐料吃，这与胡博思旅的切块似不是一回事。与切块有关联的是生吃螃蟹活吃虾。生吃螃蟹我未吃过，想来一定非常好吃。活吃虾我可吃得多了。前几年回乡，家乡人知道我爱吃呛虾，于是餐餐有呛虾。我们家乡的呛虾是用酒把白虾醉死了的。解放前杭州楼外楼呛虾是酒醉而不待其死，活虾盛于大盘中，上覆大碗，上桌接碗，虾蹦得满桌，游人捉而食之。用广东话说，这才是生猛。听说楼外楼现在也不卖呛虾了，惜哉。下生蟹活虾一等的，是将虾蟹之属稍加腌制。宁波的梭子蟹是用盐腌过的，醉蟹、醉泥螺、醉钳子、醉撑鼻都是用高粱酒醉过的，但这些都还是生的，因此都很好吃。我以为醉蟹是天下第一美味，家乡人以我醉蟹一小坛，有天津客人来，特地为他剁了几只，他吃了一小块，问是生的，就不敢再吃。生的为什么就不敢吃呢？法国人、俄罗斯人吃牡蛎都是生的，我在纽约南海岸吃过鲜蚌，那绝对是生的，刚打上来的，而且什么佐料都不搁，经我要求，服务员才给了一点胡椒粉。好吃吗？好吃极了。为什么切块生鱼活虾好吃？曰：存其本味。我以为切块之风可以恢复，如果觉得这不卫生，可以仿照纽约南海岸的办法，用远红外或什么东西处理一下，这样既不失本味，又无治病之余。如果这样还觉得膈应，吞不下，吞下要反出来，那完全是观念上的问题。
当然，我也不主张普遍推广，可以满足少数老饕的欲望，内部发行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见。光阴里有多少故事，人世间就有多少个值得活着的理由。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汪曾祺精选散文集《万物可期，人间值得》，演播紫云金翅雕，欢迎您的订阅收听。河豚。月报：江阴有人食河豚中毒，经解救幸得不死。杨花扑面，接近清明，这使我想起正是吃河豚的时候了。苏东坡诗：竹外桃花三两枝，春江水暖鸭先知。蒌蒿满地芦芽短，正是河豚欲上时。梅胜于诗：河豚当此时，贵不属于虾。宋朝人是很爱吃河豚的，没有真河豚，就用了不知什么东西做出河豚的样子和美味，谓之假河豚，聊以过瘾。《东京梦华录》等书都有记载。江阴当长江入海处不远，产河豚最多也最好，每年春天鱼市上有很多河豚卖。河豚的脾气很大，用小木棍捅捅它，它就把肚子鼓起来，再捅再鼓，终至成了一个圆球。江阴河豚品种极多，我所就读的南京中学的生物实验室里搜集了各种河豚，浸在装了福尔马林的玻璃器内，有的很大，有的小如金钱龟，颜色也各异，有带青绿色的，有白的，还有紫红的。这样齐全的河豚标本大概只有江阴的中学才能搜集得到。河豚有剧毒，我在读高中一年级时，江阴乡下出了一件命案，谋杀亲夫。奸夫淫妇在街头示众后同时枪决。毒死丈夫的东西即是一条煮熟的河豚。因为是花案，那天街的两旁有很多人狐狸助观，但是实在没有什么好看的，奸夫淫妇都蠢而且丑，奸夫还是个黑脸的麻子，这样的命案也只能出在江阴。但是河豚很好吃，江南谚云：拼死吃河豚，豁出命去也要吃，可见其美味。据说整治得法是不会中毒的，我的几个同学都曾约定请我上家里吃一次河豚，说是保证不会出问题。江阴正街有一饭馆是卖河豚的，这家饭馆有一块祖传的木板，印刷保单，内容是如果在他家铺里吃河豚中毒致死，主人可以偿命。河豚之毒在肝脏、生殖腺和血，这些可以小心地去掉，这种办法有利可援，即解本金瓶梅式。我在江阴读书两年，竟未吃过河豚，至今引为憾事。野菜。春天了，是挖野菜的时候了，踏青挑菜是很好的风俗。人在屋里闷了一冬天，尤其是妇女，到野地里活动活动，呼吸一点新鲜空气，看看新鲜的绿色，身心愉快。
南方的野菜有枸杞、芹菜、马兰头，北方野菜则主要是曲买菜。枸杞、荠菜、马兰头用水焯过，加酱油、醋、香油凉拌，曲买菜则是清洗去根，蘸甜面酱生吃，或曰吃野菜可以清火，有一定道理。野菜多半带一点苦味，凡苦味菜皆可清火，但是更重要的是吃个新鲜。有诗人说这是吃春天，这话说的有点做作，但也还说得过去。敦煌变文：云瑶集杂曲子、打枣干、桂枝儿、吴哥乃至白雪遗音等等，是野菜，因为它新鲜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见。光阴里有多少故事，人世间就有多少个值得活着的理由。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汪曾祺精选散文集《万物可期，人间值得》，演播紫云金翅雕，欢迎您的订阅收听。五味，山西人真能吃醋。几个山西人在北京下饭馆，坐定之后还没有点菜，先把醋瓶子拿过来，每人喝了三条羹醋，邻座的客人直瞪眼。有一年我到太原去，快过春节了，别处过春节都供应一点好酒，太原的油盐店却都贴出一个条子，供应老陈醋，每户一斤，这在山西人是大事儿。山西人还爱吃酸菜，燕北尤甚，什么都拿来酸，除了萝卜白菜，还包括杨树叶子、榆树钱儿。有人来给姑娘说亲，当妈的先问那家有几口酸菜缸，酸菜缸多，说明家底子厚。辽宁人爱吃酸菜白肉火锅，北京人吃羊肉酸菜汤下杂面，福建人、广西人爱吃酸笋。我和贾平蛙在南宁，不爱吃招待所的饭，到外面瞎吃。平蛙一进门就叫老友面，老友面者酸笋肉丝汆汤下面也，不知道为什么叫老友。傣族人也爱吃酸，酸笋炖鸡是名菜。延庆山里啊，夏天爱吃酸饭，把好好的饭捂馊了，用井巴凉水一和，呼呼的就下去了三碗。都说苏州菜甜，其实苏州菜只是淡，真正甜的是无锡。无锡炒扇糊放那么多糖，包子的肉馅里也放很多糖，没法吃。四川夹沙肉用大片肥猪肉加了洗沙蒸，广西芋头扣肉用大片肥猪肉加芋泥蒸，都极甜，很好吃，但我最多只能吃两片。广东人爱吃甜食，昆明金碧路有一家广东人开的甜品店，卖芝麻糊、绿豆沙，广东同学趋之若鹜。番薯糖水即用白薯切块熬的汤，这有什么好喝的呢？
广东同学曰：“好也。”北方人不是不爱吃甜，只是过去这糖难得。我家曾有老保姆，正定乡下人，60多岁了。她还有个婆婆，80几了。她有一次要回乡探亲，临行称了2斤白糖，说她的婆婆就爱喝个白水汤。北京人很保守，过去不知苦瓜为何物，近年有人学会吃了，菜农也有种的了，农贸市场上有很好的苦瓜卖，属于细菜，价颇昂。北京人过去不吃瓮菜，不吃木耳菜，近年也有人爱吃了。北京人在口味上开放了，北京人过去就知道吃大白菜，由此可见，大白菜主义是可以被打倒的。北京人初春吃曲买菜，曲买菜分甜买和苦买，苦买相当的苦。有一个贵州的年轻女演员上我们剧团学戏，她的妈妈不远迢迢给她寄来一包东西，是折耳根，或名泽耳根，即鱼腥草。她让我尝了几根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苦倒不要紧，它有一股强烈的生鱼腥味，实在招架不了。剧团有一干部是写字幕的，有时也管杂物，此人是个吃辣的专家，他每天中午饭不吃菜，吃辣椒下饭。全国各地的少数民族各种辣椒，他都千方百计地弄来吃。剧团到上海演出，他帮助搞伙食，这下好，不会缺辣椒吃。原以为上海辣椒不好买，他下车第二天就找到一家专卖各种辣椒的铺子。上海人有一些是能吃辣的。我的吃辣是在昆明练出来的，曾跟几个贵州同学在一起用青辣椒在火上烧烧，蘸盐水下酒。平生所吃辣椒之多矣，什么朝天椒、野山椒都不在话下。我吃的最辣的辣椒是在越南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见。光阴里有多少故事，人世间就有多少个值得活着的理由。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汪曾祺精选散文集《万物可期，人间值得》，演播紫云金翅雕，欢迎您的订阅收听。1947年，由越南转道往上海，在海防街头吃牛肉粉，牛肉极嫩，汤极鲜，辣椒极辣，一碗汤粉放3-4丝辣椒就辣得不行。这种辣椒的颜色是橘黄色的，在川北听说有一种辣椒本身不能吃，用一根线吊在灶上，汤做得了，把辣椒在汤里涮涮，就辣得不得了。云南卡瓦族有一种辣椒叫涮涮辣，与川北吊在灶上的辣椒大概不相上下。四川不能说是最能吃辣的省份，川菜的特点是辣且麻，搁很多花椒。四川的小面馆的墙壁上漆黑大书3个字，麻辣烫，麻婆豆腐、干煸牛肉丝、棒棒鸡，不放花椒不行，花椒得是川椒，捣碎，菜做好了，最后再放。周作人说他的家乡，整年吃咸极了的咸菜和咸极了的咸鱼。浙东人确实吃得很咸。有个同学是台州人，到铺子里吃包子，掰开包子就往里倒酱油。口味的咸淡和地域是有关系的。北京人说南甜北咸，东辣西酸，大体不错。河北
东北人口重，福建菜多很淡，但这与个人的性格习惯也有关。湖北菜并不咸，闻一多先生却嫌云南蒙自的菜太淡。中国人过去对吃咸很讲究，如桃花盐、水晶盐，无盐胜雪。现在则全国都吃再制精盐，只有四川人腌咸菜还坚持用自贡产的井盐。我不知道世界上还有什么国家的人爱吃臭。过去上海、南京、汉口都卖油炸臭豆腐干，长沙火宫殿的臭豆腐因为一个大人物年轻时常吃而出名。这位大人物后来还去吃过，说了一句，火宫殿的臭豆腐还是好吃。文化大革命中，火宫殿的影壁上就出现了两行大字，最高指示，火宫殿的臭豆腐还是好吃。我们一个同志到南京出差，他的爱人是南京人，嘱咐他带一点臭豆腐干回来，他千方百计居然办到了，带到火车上引起一车厢人的强烈抗议。除臭豆腐干外，面筋、百叶皆可臭，蔬菜店里的莴苣、冬瓜、豇豆皆可臭，冬笋的老根咬不动，切下来随手就扔进臭坛子里。我们那里很多人家里都有个臭坛子，一坛子臭卤。腌芥菜挤下的汁放几天即成臭卤。臭物中最特殊的是臭苋菜杆儿。苋菜长老了，主茎可粗如拇指，高三四尺，结成两寸许小段入臭坛。臭熟后外皮是硬的，里面的心呈果冻状。擒住一头一吸，心肉即入口中，这是左州的无上妙品，我们那里叫做苋菜疖子，湖南人谓之苋菜菇，因为吸起来菇的一声。北京人说的臭豆腐指臭豆腐乳，过去是小贩沿街叫卖的，臭豆腐酱豆腐王致和的臭豆腐。臭豆腐就贴饼子，熬一锅虾皮白菜汤，好饭。现在王致和的臭豆腐用很大的玻璃方瓶装，很不方便，一瓶100块，得很长时间才能吃完，而且卖得很贵，成了奢侈品。我很希望这种包装能改进，一气儿装5块足矣。我在美国吃过最臭的 cheese， 洋人多闻之眼鼻，对我来说实在是没有什么比臭豆腐差远了。甚以中国人口味之杂也，敢说堪为世界之冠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见。